晚上好，我是嘉盛，欢迎收看2月19号的百格大事记。首先让我们来关注国内重点新闻。俗话说，血浓于水，但柔佛西加末五级市波博兰陵花园，一对兄弟以商业纠纷，哥哥竟然对弟弟动了杀机。在大年初一之际，不仅开车撞了弟弟，并且往其弟弟长子丢了类似汽油包的物品，导致侄儿全身着火。视频当中清晰可见行凶者作案的惊悚过程。被撞者陈天文今天进行手术和复健，至于年仅24岁、身体被烧伤的陈兴旺，目前则未度过危险期。西加末警事主任日前表示，警方已经逮捕五人，即开车的56岁兄长和其4名儿子，不过4名儿子已经获得释放，并会转为证人。目前警方援引刑事法典第307企图谋杀条文进行调查。欢庆春节本该和乐融融，但昨天脸书竟然广传了一段店员被人殴打的视频，令人看了发指。影片当中，身穿灰衣的男子怒气冲冲朝店员挥了一拳之后，再闯入柜台狂殴店员。此暴力事件是于昨天在巴生某间购物广场的餐厅内发生。该餐厅女负责人表示，受害者年仅19岁，是餐厅的助理主管。事发当时，暴力男携带家人到餐厅准备用餐，但餐厅客满，暴力男排队不到5分钟就强烈要求入座，并且拍打收银的桌子，最后甚至出手狂打店员。而当时店员的语气并没有冲撞暴力男。事发之后，店员到医院检查，所幸伤势不重。巴生南区警事主任三苏阿玛表示，警方昨天已经接获了当事人的投报，而目前双方已经和解。接着让我们来换个焦点，是否农历新年大马人少不了捞生的习俗，寓意风生水起，越捞越旺。然而如今捞生捞到满桌都是，被指有浪费食物之嫌。对此，大马水龙姑苏慎中行餐饮业工会会长林德来就表示，捞生主要让大家在过年过节求个好意头，而夸张捞生的行为属于个人的问题，与捞生本身无关。而相应考古工作者张吉安则为此现象感到担忧，除了大量的鱼生被浪费丢弃，七彩鱼生也变成了道具，而非送入口中的食物。那么对你而言，捞生文化你又是怎么看的呢？接着有体坛消息，我国脚车名将袖珍火箭阿兹祖今天在亚洲场地脚车锦标赛创造了亚洲新纪录。身为卫冕冠军的阿兹祖在男子冲刺赛初赛骑出了9.774秒的成绩，打破了日本选手新田佑在去年创造的9.843秒的亚洲纪录。对自己能够打破亚洲纪录，阿兹祖感到不可思议。他说，在冲过终点线的那一刻，全场都非常安静，自己看到电子计分板的时候也吓到了。打破了纪录之后，他对接下来争夺金牌更有信心了。最后有娱乐新闻，这个农历新年大家有看贺岁片吗？究竟哪部电影在竞争激烈的贺岁片档中称王呢？现在就让我们来看看首个星期的票房战绩。漫威超级英雄电影《黑豹》（Black Panther） 以1800万令吉成为了冠军，由梁朝伟主演的《捉妖记二》则以510万赢得了第二名，成为了中文片最卖座，但票房却远远输给了冠军3.5倍。由黄子华和佘诗曼主演的《董杜特工》在香港票房十分凌厉，在大马则以410万排在了第三位。至于大马本土贺岁片方面，由周清源导演的《大大达》好评连连，票房截至目前为止据说已经有200万令吉，而《一家亲亲过好年》的票房则只有75万令吉。今天新闻到此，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